16年前，我们一人一龙三头妖魔，受众神的委托，去西天极乐世界拿去。唐三藏，再给我一剑，摩天大棒。 你以为能躲过我的剑雨吗？想听一下本王的鼓声吗？修怪道骨，出手无情，天就是正义。燃烧吧，我的宝！ 我要送齐齐回西天极乐。 我们现在不能恋战，你以为能躲得过我的剑雨吗？ 要比试一下破坏力吧，我可不会输。南天法阵，醒了，冰龙魂，敢来北海塞，是我太贪了。 我曾对小女立誓，永幸来生护她。我要送齐齐回西天极乐。我也要出战。我们现在不能恋战。 你以为能躲得过我的剑雨吗？龙魂斗气！我曾对小雨立誓，用性命来守护他，绝不把他交给别人。 我要送齐齐回西天极乐，我也要出战。刀山和火海，你会更喜欢哪一个呢？燃烧殆尽吧，这才是真正的炼狱。 是我的过失，差点就铸成大错了。
箭无虚发。唐三的二弟子猪八戒再也死，狩猎的时候到了，后会有期了。有老猪罩着你，我肯定是忘记了一些很重要的事情，我想找回。我没有修炼之前的记忆，一直奇经是世间最后一点光明。